我们从105年开始申请有机验证，那其实我们早在15年前就已经进入红乡这片土地，在做有机耕作了。我们希望优先把茶树去承租下来，让当地的原住民不要说因为只想做高山蔬菜而一直砍伐森林，一直砍伐茶园，我能够透过友善的方式保存这些土地，让他们维持在一个健康的状态，保留森林最原味的滋味。其实有机这件事情，它是一个蛮重大的使命感，病虫害会比一般惯行农法的多，那势必会影响到我们的产量。我喝习惯有机茶之后，我喝到惯行茶的时候，我就会觉得说有很不一样的感觉，就是说它的感受性上，它不会让你一直想要喝它。大家为了追求香气，所以它的肥料都下得过重了。那有机管理像我们家的话，我们是维持一个比较平衡的状态，土地缺什么我们才给它什么，希望说大家能够喝一个比较健康的东西。好，我觉得刚刚那个茶，尤其是红茶，我觉得喝起来很香，然后的确是有机的感觉，跟一般惯行的喝起来味道不一样。有机的那个味道，特别是往喉咙顺下去，不会像惯行一般的那个香味很集中、很往上，所以我觉得这边的茶很棒。